向前走，穿过海洋，跨越过山丘，快一点跟孤单挥挥手，每一天都绽放新的笑容。来吧，跟着音乐一起拍拍手，跳出属于自己的节奏，快一点把烦恼抛在脑后，每一天都要快乐不休。 Let's fly， 哎哎 Let's fly。我们上，啊啊啊啊啊啊啊还有敌人，大家小心。在那边。小心超人。足星超人。火星超人。我们一起回家吧。我们做朋友吧。不是，我们答应你，从明天起绝对会准时来接你。终于有人接我放学了。感谢超人。
小宅，我们五个超人中你最喜欢哪一个？对呀，你最喜欢哪一个啊？当然是最帅的主角我了。你把手伸出来，我偷偷告诉你。是花心超人的镜子吗？难道那不是梦？超人是变成玩偶了？阿姨，我想买那个玩偶。你后面不是有一个了吗？这个玩偶好像妈妈呀！哎呀，快跑！突然炸车，快跑啊！大大怪小兵，你研发的这个枪太厉害了！我叫你把枪拿稳一点，如果射中了花花草草就不好了吗？难道大大怪小兵有精神分裂症？我怎么可能有这么可爱的上司呢？开心超人来了！什么？怎么会这样？等等，我是大大怪，我怕谁？你的快递，谢谢。麻烦帮我拿一下。好的。难道是我的锈铁侠到货了？接好啦。超人戒指哦。什么？开心超人来了。开心超人来了。原来只是超人玩偶。开心超人来了。枪被抢了，把枪还给我。枪被抢了，超人一定是被这支枪变成玩偶的，我要用这支枪把他们变回来。别跑了，我好累呀。可恶，追，看你往哪里跑。还抓不到你。啊，迷路了。你逃不掉的，可爱多，吃掉它。用不着那么暴力吧。我只是开个玩笑。你们这群坏人，死心吧。超人救了我这么多次，这一次我一定要救超人。可惜超人大奖，我爱你们。你们居然敢伤害小宅，不可饶恕。怎么超人还在？一定是枪坏了，所以人都变回来了。开心铁拳！被激怒的开心超人真可怕呀！我喜欢飞。
醒了。开心超人，还有大家，大家都没事，太好了！我想死你们了，我再也不和你们分开了。放心吧，小宅，我们永远都会在一起。真的，真的，我们一起回家吧。小宅，你到底最喜欢我们哪一个呀？我就不告诉你。把你的梦想装进你心里，当你确定那就是你唯一的唯一，看清了方向，保护好心情，准备狂奔，冲过阴霾的压抑，驱散臭氧的压力，扛过惊雷的打击，迷路的委屈，等待享受绚烂阳光洗礼，这里就是你的梦想之地。总是这时候又被你唤醒，动摇的心力量再次坚定，想象飞羽的翅膀。